PDP8000音效处理机手机 APP 操作说明。由于这个机器它本身比较专业一点，所以呢，我们只针对技术人员来做这个 APP。那目前只有开发的安卓系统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如何操作这个 APP。我们这个 APP 的名称就像这个图标一样，上面写 PDP8000。好，我们现在点击它，进来之后它就会开始连线。好，连进来，先进到我们的主画面，就一般设定里面。这上面呢，它有4个切换，4个输入切换 AUX， 然后这是光纤，然后这是蓝牙。那反馈抑制呢，它有3段的反馈抑制，也就防消叫抑制，也就是把它关掉，或是第1段、第2段、第3段，第3段是最高级的，它会自动去删减消叫的程度。那么接下来这里呢是升降调比如说像升1、升2、升3，或是回原调。好，我们现在放音乐来试一下。我们把音乐开大一点。好，升调，好，回原调，降调，降调，回原调。那么呢，这下面这3个调感呢，就针对音乐麦克风大小声。比如说麦克风，喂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大一点。喂。这都是由调感来操作。这个效果呢，就是针对 Echo Reverb 的效果。这是一般设定的界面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还有第2层界面。看看这里有个箭头，我们按这个箭头，好，跳到 EQ 来设定。这个 EQ 设定呢，针对7段 EQ， 然后这个频率呢，是由电脑设定好的频率频点。那这里面有音乐、麦克风 A 跟麦克风 B， 为什么这样子呢？因为我们这台效果器它可以处理，比如说有线麦克风跟无线麦克风这2种麦克风，一般来讲它的麦克风头音头是不一致的。那么我们可以根据麦克风 A 或麦克风 B 来将2种不同的麦克风的音头音质把它调整到接近一致，主要起这个作用。那么下面这里呢，还有一个音乐模式。我们看这里还有麦克风模式。比如说麦克风模式呢，它有6种模式。我们透过电脑把它调完之后，设定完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由这边来操控。比如说我现在来测试模式1，喂，我把麦克风调大。喂 ，Hello， 应该在调麦克风这里。Hello， 这是第1个模式。那如果第2个模式呢，我们看效果的变化。Hello， 这属于立体式的麦克风模式，它是麦克风的声音左右两边跑，这样会增加这个声音的空间感。我们再调回来麦克风1模式。Hello， Hello， 然后调麦克风2模式。Hello， 喂，这就有显著的差异。那么音乐呢，它本身也可以调6种模式。我们现在来看音乐。比如说麦克风1模式，
我们放音乐。这样可能听不太清楚，我们把音乐放大声一点。看模式2，模式2就将它的 EQ 设定成不同的 EQ。现在是把低音增加了，然后高音这一部分也增加了。那么我们再调为模式1，模式1它是比较平坦的。